好，那我们比赛进行到第三张地图，新绿色城的男主角是我们 BT 战队，当然保卫者的是我们的 F 3战队。哇，刚开始一波 A 大抢啊，那这样的话 F 3战队损失两名队友。嗯，那这样 BT 还是很聪明，直接取得那双优势以后向后退。哇，发现 Blame 的小道前顶，其实对于 Blame 来讲，自己一个人上来。是他肯定是，就是那种感觉给人的感觉是什么呢？可能觉得你要是 A 大上了，我就过来看这么一眼。是，哇，布雷姆的刚刚的给队友的补枪可能慢了一些。是。然后现在是四打一。哦，紫霞 seven 这边枪一开，位置暴露，但是雷包好像还有点滞后啊。好，那这样的话 ，seven 如果去绕的话，其实时间还是充足的，因为对手的雷包当时是丢在了45度左右的位置，所以你看现在雷包还没有按下，所以他还能够继续去跑。那这样的话 ，A 大选手是怎么说呢？小道回防的话可能比较有利吧 ，A 大是比较远距离的，就没办法很好发挥。是。但唯一的困扰就在于可能这边就是你要直接拉出一缸，否则在这个三箱这一带遇上 M4 选手就而且你脚不漏的话，那我 Ago 这边就要跳出来补你了。是对一个啊，可惜是完成任务 Flash Bomb Get up and go。 这样的话 BT 战队拿到了第三张地图比赛的第一分，继续给到对手压力，四十五度，先是一个架枪，哇，这边发现对手是想在 A 大放点血啊，毕竟前一把被队友换掉了两个人嘛，没错。看一下 F 3的站位吧，那这边的话避水也是顶出来，然后中联站人，对，小道选楼梯这一站人，那这边就是形成一个这个重防中路的这么一个态势。对 ，F 3的这个战术。昨天 BD 在打这个重庆 MG 的时候 ，BD 也是这样的站位的，但是最后开局是被肖定文一 v 四就清掉了中路。哇，当时那四个击杀真的太帅了，对，谜一样的男人。看看，那现在看一下 Vayner 这个点，哇，这边 Seven 被反穿，而且这边 Raging 这边因为队友被击杀嘛，可能想下来看上一眼。哎，我们可以看到那阵话。请想象来看一眼的时候，我们 B 连接两名 F 3队员没有及时拉出来帮补小道口，是，而且是选择向后退，然后那这边的话就是在对手上去的时候又选择回来继续对枪，对，其实这个选择还是那这个配合上就是有些瑕疵了。对，好，那这样的话是顺利的上到 A 平台，只剩下桥下的 Forte 一个人，四打一，哇，位置被发现，然后不断的去打脚，嗯。不断给你足底按摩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中门应该是绕出来打背身，完成任务，二比零。那这边其实 F 三就是说自己既然准备打这么一个战术啊，可能就是说这个战术的形有了，但是还缺点神韵。可能愣了一会儿。对。就这边第一时间，然后没想到 Danny Mel 这边是用 M 四穿掉了自己在桥下的队友，然后小道直接想下来看一眼，然后被这边狙击抽掉。但是中联的队友又没有选择第一时间的补枪，是选择退回避水。那你要退的话，就直接肯定是退回避爆点，然后转中门再重新组织打一波。但是选择不行，我还是要到避水给你刚刚枪。是，而且我好奇的是，为什么他在中门这个石柱后面能被穿杀啊？嗯，可能是因为想进行拉出中门这边探一下点，然后刚好被看到。是，看一下 A 大的一个慢摸，烟雾封杀。老规矩，盲点封烟。小道丢闪，然后一波。看看，那这样的话 ，A 狗看一下 ，seven 这边不丢东西，看来看样子应该是要准备直接上去刚一枪。好，那这边没看到人，漂亮。漂亮，这一波回防很及时。要看一下剩下 A 到最后的 Vayner 位置被确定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波 F 3的回防就很快了，是桥下两个人，小道的人还在等着队友 Ago 一起出来跳起来补枪。没错，那这边的话，对于 F 3来讲，就是我第一时间不掉人，对吧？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期之前的战术思路打出来。我就放着你上来打。嗯。而且这边 Seven 也打的就是说很小心，他不是很冲动说这边就直接跳出来，对，这边你如果说 A 狗一直有人在牵制，其实对于 A 平台上的进攻方来说太难打，就给自己队友小道的队友就
拉开的一个时间吧，可以补枪的机会。没错，看看又是这样，小刀高低架，然后中连接放人，而且这一次是基本上全部缩在了靠近中路的位置。哎，那这一波、包是丢在了靠近 A 点，然后五个人又在往 B 点打，那这边居然打进去没包怎么办呢？啊，还是回去了。是，他反闪没丢，但是看到人也没有开枪。那这一波 B 包应该是成功占领，哇，一波刷屏，就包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你看看包还掉在那后头，不要了，直接就用枪跟你刚，全部确定，那我就直接跟你死拼到底，嗯，抓住机会就不放嘛，毕竟这样对的风格是。好，一颗闪光弹，他高爆炸一下，哇，这是炸到自己队友，头很疼，但是你们下手轻一点行不行？看起来这又是放个假脚步在 A 弹，然后我们看到这边应该也是要重防 A 包了。没错，那这边就是对于 F3 来讲，就在这个防守的时候千万不要犹豫了，不要愣神，否则的话很有可能被 BD 再次抓住机会。是，其实我奇怪的是 BD 战队打国内队伍的话是会有狙的，但是打 F3 战队基本上没打起狙啊。是，而且 F3 战队也不起狙，是，这才是最神奇的地方。今天好像是没有看到，应该是没有看到这个 F3 战队的 Face， 他是他们队的主力狙击手嘛，但今天没有看见他上场。但我们可以知道好像 BD 战队很多选手都是双修啊，又会狙击又会步枪。看一下 Seven 的盲点对枪，哦，被打一次打掉，4-1。其实说实话，这样的话没有狙啊，对于防守方来讲，就这种特别是对中路，你看因为你没有狙，所以你在这里你要担心我有没有狙架你的中路，对，然后你在中路探点，我上小道。我可以看到这个战术，哎，要继续往上走，但是直接炸掉，哇，双杀。那这边 B 点，是，我们可以看到战术也是很清晰，跟之前的比赛一样，留一个 Vayner 架狙在中路看这个保卫者回防动向，让我们四人一起打 B。是，而且这边开局还取得不错效果，不过对手也还是及时回防，对，看一下，还不错。那这样这一波进攻也许有机会能够守下来，直接跳进去跳扫。二话不说跳起来就是一顿泼射，那这样就剩下一个在中路看着的这个 Vayner。 嗯，看看这个，但是是他带着包，是，这就奇怪了。雷包按下，而且刚才 Vayner 的狙其实也是有这个精彩的连续击杀啊，看看这一下这个狙能不能够发挥一下。那现在这个站位就是小道和这个 A 狗，两个都没跳上来，搂头很重要，一发带走。A 狗这边没有露脚步 吗？哇，被蹭死了，这个没办法。4-2。是。其实这边 BD 的话还是打的，开局还是打的不错，一个零换二是有优势的。对，然后被对手就可能说在这个点位上一阵牵制以后，然后就最后只剩下了一个 Vayner 去担任带包。F3 战队是配合着这个 B 窗下的队友的拉枪，以及我们就对 B 门的投掷那个道具使用上啊。是啊，就压制住你的第一波，让你没有办法顺利的进入到这个 B 包点。就我们可以看到 B 战队刚刚是想跳进来了，但是想想第一个队友被你补掉了，我不敢了，我退回来。是。好，那这样的话退回来继续重新组织一波进攻。其实现在 BD 来讲呢，他打法还是比较成熟，第一波先抢 A 大，你不跟我撞车不对枪，我就退回来，然后再重新接二打。再这么仔细看，好像他们是每一套战术每个人都分工很明确，就像刚刚那一把就四个人抱团打 B， 但是 Vayner 就是在中路架狙，然后现在这一把的话，哎，三二包 A， 那这边就是希望 F3 这边的中联，哇，这边是烟雾封住视野，没有办法了。刚说完分工明确嘛，然后 Vayner 已经换起了这个步枪了。是，那这样的话顺利站下 A 平台，看看小道回防的话是从 A 大走吗？那这边 A 狗两人，哇，那这个有意思了。A 大应该是在等 A 大的队友绕后。对，桥下应该是要考虑看看哪边枪声先响起来。其实 A 大这个位置就是想等着你从中跳板跳进来这一刻，然后我就，哇，这边顶到脚步直接抓吗？那现在的话告诉队友小道暂时可能会，哎，哇，这一个回防，哇，三个人都没有直接拆吗？是，那现在跳出来直接被打掉，4-3。ADRF 这一下呢，这个选择还是稍微有一点点激动了。是，嗯，
怎么说呢，肯定想及时补掉，但是没想到自己的队友是被 A 大的敌人给补掉了。是，而且他这一下就是想追的这个人跑得实在太快了，又没有办法，所以这边的话就对于A 平台上的队友来说，本来是还等着这个 A 小道的火力牵制，但是你人已经跳到中门去了，就没办法。Smoking grenade。看看 A 大慢摸，这把他这个烟雾又是封，一丢那要直接上，然后一颗雷。哎 ，Seven 在这边能不能撑住？选择直接拉出来慢慢等队友，好，直接上，但是 Forty 这边是直接被打掉了，那桥下还能上吗？一瞬间这个血量黑屏。是的，两人小刀，只剩下 Regen。漂亮，一个小春天五比三，这一波 BD 就打得特别果断了，就不跟你说我在这个 A 大，可能之前都是一些伏笔，我 A 大不断的去骚扰，然后让你觉得我可能 A 大不会再上来，然后突然一下利用这个烟雾闪光，直接吃掉你 A 平台的人，瞬间打上一平台。虽然说 F 三现在的回防是很及时，就是可能说为了想法更胜一筹，直接秒掉了你桥下回防的一个人。是，那这样的话，就算你 A 狗，不管是你在做任何的动作，已经没有任何办法了。是，而且这边的话，在第一时间抢下一柱，然后不断的对于这个小道丢投掷武器，这样你从小道回防，其实这个楼梯口也相对来说就是拖延住了你的回防时间了。是，而且你的枪法也没办法发挥，又是闪又是雷，你说，而且各种蹭你子弹啊。是。看看这一把是不是中防的地点？中路二人。哇，桥下两人三打三，但是现在血量上 F3 更优秀，这个背身更有优势。哇，这边是那这样花原来的位置暴露一颗翻山给他，跟队友爆点进行爆点，看一下会不会三人一起直接拉过去啊。 对，不犹豫了，这边是看啊被穿掉，那没办法。好，那这样的话上半场双方也是打成了一个五比四啊。是，这边怎么讲呢，就是对于 BD 来讲的话，之前可能也就是放下了一些伏笔，然后我这边 A 大骚扰完了以后呢，我就往后退，然后再重新组织进攻，然后突然打了 F3 一个措手不及，也就是代表他们现在就是战术思路很明确。对，然后他们就是比分嘛，还是像上一场一样，也是五比四，只能说双方都有各自的战术发挥到了。没错，而且 F3 这边在防守的时候，可能有两分还是稍微失误有点大，比方说我们看小刀那一分，而且特别是他没有狙，这一点是一个致命伤，因为大家也知道，在先开始成长地图，你没有狙击的牵制，那中路还包括对手上为什么能够这么轻松上到一个平台？对，因为小道你没有中路的狙去探去侦查，然后这个对手从 A 大盲点这边过点的时候也没有狙击压制，其实对于对手来说的话，整个 A 区其实会相对显得更加轻松一些。对，怎么说呢，打爆破模式的话还是要需要一名狙击手嘛，毕竟可以勘察这个敌人的动向的，而且还能及时帮队友抽掉一个人，也是很有用的。没错，那这边的话可能也确实是因为好像是 Face 没有到场啊，然后主力狙击手没在，但是我记得 F3 这边应该也是还有两位双修的选手能够打狙啊，怎么这个 TD 也没有狙，爆破也不起狙，就靠五把步枪去打，这个想要赢是纯刚的跟你玩。对，现在话比赛进行到下半场，比分五比四，看一下这边 F3 是否有取到狙击，还是没有。哎，你看这个站位似曾相识了吧。对，就是昨天刚说完对和 EMG 那个打法，对，就是一样的人。哎，来人了，那这样一颗闪光，哇，自己顶着闪光，但是这个身法还是很不错。对，他这就是直接三杀啊，双杀。就是、自信的一颗反闪，还没闪开的时候我就已经拉出来，趁你还没反应过来被闪到，我继续跟你进行扫射。是，而且你知道最神奇的在哪里吗？刚刚看到那个细节，就是开两枪马上又躲回来，然后他没有吃闪，你吃闪，然后再出来把你反杀掉。他躲回来就刚刚好，这个闪爆开的时候我没有闪到，我拉出来继续配合着队友补你。没错，这一下丹尼梅奥这个就玩得太狡猾了呀。是，我当时还以为他会顶着闪光然后一阵泼射结束，但突然看到开了两枪以后瞬间闪回来，这招学到收放自如，我真的学到了。对，学到，下次用一用。对，哦 ，A 大直接选择一波潜顶。这个清点很仔细、啊、对，那安军按照这个 BD 战队的习惯应该是放人在这个 WC 的位置。那这样的话、哎、
F3 察觉到人 F3 察觉到你 A 大前点的话，那我肯定要进行一波转点去抱团打别的地方了。是这波是哎，小刀那这边分工明确，有没有人看住小刀的位置？一颗闪光直接出倒下，哇，这边还是这个位置，对，留了 Will 一个人没有退掉，没办法，这个后撤。哎，最后小道口还有人在断后，对，哇，那哎，这边是没有、这个点，哎，对，没有看斐佳，这个听到，听到了，都是没搜的，还好 A 大夫及时补枪，那这样的话 A 大回防这个脚步应该是放到了小道这边，听到了，小道双人回防，看一下这，找机会，小道都没办法，漂亮的双杀，那这样这一分就基本上来说是稳下来了。5-6，哇，怎么说呢，双方真的是战术也是打出来了，而且想法也很明确的去打。是的，这边看看吧， F3 还是选择先丢点东西大家抢一抢，然后发现势头不对赶快退一下。是，而且我们看到 F3 这个战队怎么说呢，已经不像以前那个新秀战队那么就说现在打法成熟很多，对，马上再次转回到小道，那这边看一下是否是再复制一下上一把的这么一个打法。你发现没有，他们其实 F3 战队也是有一些整体打法，不会像说是新队伍一样吧， TJ 那些新队伍一样可能会有单人的单点去冲动的去打。嗯，那这边看看 BD 的选择还也是没有狙，那这边其实如果对手从小道走向刚才 Will 那样，如果不是特别精准的话，对手上 A 平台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。对，你看现在中路在 B 连这块也没有人去探点进行骚扰，中路这边也没有说放空，对，到跳板这块位置去看，那这个对手一波又是像刚才一样，就看够不够准了，哎，推这一个，一颗反闪，这应该是被之前摸透了呀。是，那这边就是五打五的回防了呗，那一点，哎，我可以很聪明看到这 B 门是已经压出来了，对，留在这，太聪明了，哎，但是诺兹尼的回头这被秒，还有没有？还在看 B 包点有没有可能？听到了，哇，很稳啊，对，但可惜了，对，小道的回防，哎，他可以绕到了盲点，打掉了这一个 Will 啊。哇，那这哇，先跳回到火车后，哎，有机会吗？7-5，哇，还在那边抬一下腿。说实话，这个腿划过，还带过了一阵香风的感觉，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嗯哼，我说的是鞋子。这个对你懂的。嗯，还是原来的腿方，还是原来的味道。闪到双方互闪，哇，没有到后面这颗雷普的及时，直接把这个 flame 炸掉了。这一把终于是抓住你冲出来了吧，我炸了你这么多回，你终于是忍不住了，是你把法都不来。好，那这边 F3 选择迅速转到 B 包点，其实刚才对于BD 来讲的话啊，对于 F3 来讲其实怎么说呢，就 B 门那一下其实还是起了很大的关键作用。对，这 Forty 跳起的探点已经看到后排的 Nothing 了。位置被发现，我们可以看到 F3 也很聪明啊，留了一个队友在小道侦查脚步问题，卡住你这个小道旋转，然后最主要就是怕如果我待会儿要进行转点这个位置重新去搜的话，时间上其实是有点来不及的。是，可能说队伍之间就之中没有这个狙击手嘛，那只能往前靠前点去靠听脚步来判断你的动向。是，好，又是刚才那样的打法，但是维安娜这一次，哇，这两发，这个直接爆头，漂亮。那看一下打掉，听到吗？偷轻点，看到了，看到三杀，哇，维安娜这一个反应真的是及时，是8-5。我可以看到这边，哇，诺兹林终于是起上了狙啊。是哦，这边终于起狙了，看到刚才好像是终于起狙了。Seven 起这个狙啊，然后 Seven 也是。这你没有狙，说实话真的很难打。对，不管是防守还是进攻，其实从某种程度来讲，还是显得就是说你没有办法去在这个超远程的距离啊，对对手进行一个压制。是，我们其实可能可以看说 BD 战队是对每个战队都有
一些这种针对吧，就你有狙那我也有狙，你就像打这个骑手电竞是双狙，那我也打双狙。没错，那这边你不起狙，我给你来五步枪。没有的，每又是这个位置，那我一出来肯定直接清你这个点。对，其实而且就怎么说呢，刚才可能是换了维安娜在这边啊，完成一个漂亮的三杀，但是更多时候还是没有。一颗反闪，高空反闪，可惜被后面一亮。哇，这边想要绕后被打掉，只剩维安娜四打一。雷暴按下，对，盲点上来三四把枪直接对着，没办法，这个要直接拉出来了，那没办法，被闪到了，八比六。但是五步枪有一个什么好处呢？机动性特别的强，是可以说转点就转点，很快速。而且在这个对于这个进行破点突破的时候啊，它的火力上肯定是比狙是要更加强一些，特别是持续火力。我就逮着你个箱子一阵猛穿，我就不信穿不死你。哇，中路直接一波出，哎，这一个战术就像昨天最后那一把，这个我们 BG 战队最后，哇，这个枪法的失误是稍微有一些尴尬啊。换二，对，现在是3-3的局面。哇，这个枪法失误有点尴尬了，否则的话应该是人数上还会有更大的优势。是，看看，那现在这波回防，这一个如果不收点的话，一个背身吗？会不会队友？哦，还好。哦，他意识到这个。保卫者家里有一个人啊，想及时收枪，他没办法，来不及收了。是啊 ，Seven 能不能撑住？双方，哎呦，哇！突然一下，双方在这一局都出现了一些关键性水枪啊！能进的发挥，漂亮，9-6，丢枪。那这样 BD 是已经拿到了今天第二场比赛的这个赛点了。是。说实话，就这一下 F 3确实是因为自己的这个枪法上的一些失误，就把这个本来应该是很好的一个战术给玩吃了。可能以为觉得这个我们 BG战队的这个对手啊，可能不会突然出现在面前，整个人慌了一下。对，而且当时我们看到是蹲在地上给他打，居然没打掉被反杀，这个说实话有点伤。有点，哎，我的我的，对，真的我的我的，真的说这个了。好，看一下 F 3重新集结，时间反切一大。可惜 A 大是放空的状态啊，我们的 Will 也没有躲在这个盲点血破位置。看看啊，这一把听到脚步了，小道应该听到脚步了，那这样 A 大盲点没有封，三人小道直接跳到桥下， Will 这边还是很精准，对，雷包打掉在盲点，想转点是很困难了，是3-4，优势的话 BD 战队还是有优势，对，哇，瞬间一波刷屏，刚说完，好，那这样也是恭喜 BD 战队以2-1的比分战胜了 F3。